日前，电影《狄仁杰之通天帝国》在香港宣传，众人都在为9月27日过生日的刘德华预先庆祝。除了粉丝们的生日歌和大会安排的寿包之外，搭档李冰冰也作势献上香吻。不过大家似乎觉得有些意犹未尽，献吻的东西就留下来等我们两个人私下才解决哈。因为他现在他亲我，我不给亲又血，他亲我，我给他亲又血，然后他亲到又血，不亲到又血，就很多很多不一样的东西。华哥和冰冰在新片中不乏对手戏，而他们所穿过的戏服也各具特色，这天大家便能亲眼目睹了。其实二位已经多次接片源，但还是有些题材类型想做新的尝试。我希望我有机会可以跟他一起拍感情戏。我觉得他是可以加一点点喜感在他的电影里面，因为他其实是蛮傻大姐的那种，怎么说，性格比较笨，不是笨，是很笨。那所以我觉得如果下一次我们讲到一个爱情片的话，可能会有带一点点的幽默的在里面的那种。影帝影后携手合作，大家自然万分期待。不过太受欢迎，往往又会招来很多狂风浪蝶。就像华哥早前在北京宣传时就被狂迷突然拥抱，面对这种情况，艺人真的要小心应变了。这种状况我试过不少，所以其实是蛮冷静的，只是怕因为观众跟保安他是有一定的对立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我只是怕可能会在处理上面有一点点的不理想，所以我就会跟他们说怎么样怎么样，就后来他都明白。乐翻天香港报道。